中巴之东巴东山，江水开辟留其间，白帝高位三峡镇，瞿塘险过百劳关，其一瞿塘一座，夔州白帝夔州各一城，蜀江楚峡混书名，英雄割据非天意，霸主并吞在物情。其二，群雄竞起问前朝，王者无外见今朝，比亚于洋结怨恨，元听顺日就萧韶。其三，赤甲白岩聚次天，闾阎缭绕接山巅，枫林橘树丹青河，复道重楼锦绣悬。其四，攘东攘西一万家，江北江南春冬花，背飞鹤子移琼蕊，相衬浮雏入蒋崖。其五，东屯道旗一百顷，北有涧，水通青苗，晴玉霞鸥分处处，雨随神女下昭昭。其六，蜀麻无言自古通，万湖之舟行若风，常年三老长歌里，白昼滩前高浪中。其七，一溪咸阳都市河，山水之途张迈石，巫峡曾经保平剑，楚公游对避风仪。其八，武侯祠堂不可忘，中有松柏参天长，干戈满地刻愁破，云日如火炎天凉。其九，浪峰悬浦与澎湖，中有高堂天下无，借问夔州压何处，侠门将赴雍城隅。其十，小提示，按回车 Enter， 剑返回书目，按向左的箭头剑返回上一页，按向右的箭头剑进入下一页。